各位凯叔讲故事的家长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博士罗大伦。那么今天呢，接着给大家来介绍孩子的外感该怎么处理。那么前边我们介绍了是这个风寒感冒，对吧？几个阶段。那么在风寒感冒的时候啊，有一个特别容易出现的症状是什么呢？就是咳嗽。那么这咳嗽该怎么处理呢？我相信呢，这咳嗽是很多家长特别头疼的问题。很多家长说：“哎呦，我的孩子，哎呦，那么娇嫩，一声声咳嗽，我简直心都要碎了。”这是家长的反应，真的，因为孩子太娇嫩了。你听他那小嘴一咳嗽，我天哪，家长心真的要碎了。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我教大家来分析这咳嗽，怎么来看这咳嗽。其实各位朋友啊，这小朋友的咳嗽呢非常简单，我们成人的咳嗽比较复杂。为什么呢？成人身体乱呢，对吧？身体复杂因素太多了，比如说有肾虚的，那么肾虚会导致咳嗽。那什么样的没根儿的咳嗽，那种没有根儿的，肾虚的内伤咳嗽，脾胃虚弱会有咳嗽，痰湿会有咳嗽等等。所以成人的咳嗽那复杂，非常复杂。那么孩子呢，哪有那么复杂呀？所以孩子咳嗽很简单，基本上孩子的咳嗽基本上都是什么外邪导致的，也就是说都是感染了外邪导致的。像风寒感冒就会带来这个咳嗽，对吧？会引起这种风寒咳嗽，我把这叫什么风寒咳嗽，大家记住啊。那么它跟这个风寒感冒是一起出现的。那么怎么治疗这咳嗽呢？我觉得这里边是有误区的。什么误区呢？很多家长，孩子你看他感冒了，感冒症状不明显，咳嗽比较明显。有的时候啊，你是受点风寒了，对吧？第一阶段他这个什么打喷嚏症状不明显，咳嗽明显，他先咳嗽了，家长就以为这是咳嗽病，这种病就叫咳嗽。各位，这就错了。为什么？你管这病叫咳嗽了？你知道咳嗽只是个症状啊，所以家长呢关注咳嗽以后，到医生那儿，我的孩子咳嗽啊，你赶快给他治咳嗽吧。这医生啊一听家长如此迫切的希望治疗咳嗽，就怎么样呢？他就把所有注意力放到咳嗽上面了。那么怎么治呢？就把所有这些药拿出来了。那么这时候会有两类药，一类药什么？西药。这西药治咳嗽啊，都什么药呢？其实西药很多治咳嗽药是镇静的药，什么意思呢？我这个让你神经别那么兴奋，别那么敏感。那么这种镇静的药呢，我不大主张用。为什么呢？这相当于什么呢？相当于前线在打仗呢，对吧？那边前线的这个班长不断的给您司令部汇报，前边多少敌人我们在打了，你呢听着心烦，怎么样？把电话线给掐了吧，镇定嘛，我安静，掐了，就相当于这个。所以您吃这药，这咳嗽倒是好像这神经舒缓，这里外邪在不在？我问您，外邪依旧在，对吧？外邪它还在发展。那么悄悄的发展，我觉得比那明显的发展它更可怕呀，对吧？那将来一下爆发出来了，你也受不了。所以呢，我不大主张这种什么这个镇定的这种药使用。那么中医呢？中医有一些所谓的止咳的药。我说所谓的止咳的药啊，这是什么？宣肺止咳呀，对吧？比如说杏仁啊、枇杷叶啊，对吧？这个川贝啊、泽贝啊等等，所谓的这个止咳药，既然大家把这个咳嗽当作一种病来治疗，就说好，那怎么样？我们就止咳吧。有的医生啊，就把中药里边几乎所有的这说宣肺止咳的药，我见过这样方子，全放到一起去。什么这个杏仁啊、川贝啊、泽贝啊、泽丸啊、款冬啊、枇杷叶等等，凡是跟肺经，只要写上这药可以宣肺止咳的，把这药堆上来给你用。各位，这种方子见效不见效呢？我坦诚的讲啊，但凡这种专门针对咳嗽去的方子，我觉得见效的比率啊特别小。为什么呢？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这例叫什么呢？叫立竿见影。什么叫立竿见影呢？大家知道这是成语，对吧？那么就是说，在太阳地上，您拿一竹竿往地上一立，这时候会出现一个影子，你说对吧？那么这影子怎么出现的呢？是因为有这竹竿才有这影子的。那么您要想消除这影子，您怎么办呢？一个方法是地上刨这影子。我不知道，我问大家问题啊，您能把影子刨干净不？你就刨这地啊，怎么刨不干净？那这时候怎么办呢？您把竹竿一拿走，这影子怎么样？这影子就没有了，对吧？这叫什么？这是立竿见影。那么我们是用这立竿见影啊来打比方。那么就竹竿啊，就好比说是这感冒。那么这感冒啊会引起什么？引起各种症状。也就是说，这影子相当于什么？相当于这个咳嗽。比如说这感冒会引起打喷嚏、咳嗽，对吧？浑身发冷、怕风、流鼻涕，各位这些都是它的症状，感冒带来的症状。
如果你把打喷嚏当做一个病去治的话，那么这永远治不好，没头，因为你感冒没治好的，对吧？那么咳嗽也是这样，如果您把咳嗽单独当一病来治的话，对不起，这咳嗽您治不好。为什么？因为这咳嗽叫外感咳嗽，它是您感冒引起的一个症状。您去治这症状，各位，您感冒这边还发烧呢，您就想治这咳嗽，您觉得可能吗？所以我觉得呢，这种思路犯了一个路线性错误。所以呢，我们如果把这个思路理清楚了，各位家长能理解吧？如果理清楚了，您着手于把这个竹竿去掉，那么这个咳嗽怎么样？它的影子自然就消散了。所以呢，我觉得这个道理要跟大家讲清楚。讲清楚以后呢，再来看这咳嗽很简单了。那么当风寒刚刚来到体表第一个阶段怎么办呢？这阶段呢，您先别急着止咳，您就散寒就行了。所以这时候可以用紫苏叶，我讲过吧？紫苏叶用那么几克，熬水怎么样？熬水来喝这个水，对吧？苏叶水。那么如果这时候咳嗽症状明显的话，咳嗽是排第一的，就是他咳嗽好像很明显，怎么办呢？您往这里边放陈皮，放那么3克的陈皮。为什么？陈皮呀，就是橘子皮。其实我严格的说，您拿鲜的橘子皮，您来放到里边熬都可以。这曾经有家长呢，就死心眼儿问我，罗博士，这鲜橘子皮去哪儿买呀？我说您您买橘子把橘子瓤吃了，那么怎么样？外边剩那就皮儿了，您就把这橘子皮洗干净，和苏叶水一起熬。那么橘子皮有什么作用呢？宣肺散寒。所以呢，外寒来的时候，您用苏叶再加点橘子皮，您给孩子喝就能解决问题。那么这呢，我觉得是很简单的。那么再教大家一个方法，就是风寒来的时候，第一部分如果仅仅呛咳，还可以怎么做呢？可以做烤橘子。这烤橘子怎么做呢？各位就是买来那鲜橘子，那橘子不是橙子，橘子拿来怎么样？您蜜橘什么橘都行，放到这炉子的火上，把炉子火打小火打着，然后呢，把这橘子放到上面，用筷子不断的来回翻动它。那么它烤的时候呢，这火烤的橘子皮，它会噗噗往喷那个火焰，没问题，让它喷。慢慢橘子皮都黑了，可以了，把火关掉，然后放温以后，把黑的橘子皮剥掉，吃里边这个橘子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烤的时候呢，它那个挥发性物质会不断的往里边喷，往外喷，里边喷呢就喷到橘子肉上了，所以这橘子肉就有了这个橘子皮的这种宣肺散寒的作用。那么吃完以后呢，一般情况下吃一个橘子，第2天这咳就能止住，所以效果非常好。我妹妹的孩子有一次就是这个被寒风吹到了，到北京咳嗽，晚上咳嗽怎么办呢？我就给烤了一个橘子，吃了1次以后，第2天这咳嗽就好了。所以这烤橘子呢，是我着力推广的，效果特别好。很多家长学会以后，在孩子被寒风吹到的第一时间呛咳怎么办呢？给烤了2个橘子吃，结果呢，这咳嗽就被终止了。而且你这时候再来点苏叶水，对吧？你再喝点山药水，我觉得外寒只要被终止了，您这咳嗽就不会再出现了。这就是什么？这就是我们讲的这个，您先调整身体状态，让这感冒呢不去发生，那么这咳嗽自然会消失的。所以各位记住啊，这是我们第一阶段需要做的。那么在第一阶段呢，有一个陷阱，大家特别容易犯错误，我觉得大多数家长都犯了一个错误。那么这陷阱到底是什么呢？各位，我们下节课再给大家来讲，好不好？谢谢大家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